天開始伸出髮毛，流過了吧，忘記了沖沙邊餐台的背叛，曾經種花，如今暗啞，誰從屏幕裏看從前？而誰停下企我門前，猶如是18歲的青年很討厭。誰人願伴你到成年，停留曾俗世裏浮潛，橫梁陪伴你旅行如途中加冕。只可惜風景都錯過，差一點方可親吻我。喜歡這充馬俘虜我，而你欠我。當天的街巷中碰過，吹起的煙圈中說破，心中這一位英俊少年的愛火，可燒傷。重新出發嗎？更渴望未來，以往這少年懂愛嗎？彷彿不夠，成長會進化嗎？也信念自由，我愛這少年瘋子。